我们明明相爱，为什么不能走到最后？敢相信吗？像这样子的多人对话、音画同步的视频，居然是用纹身视频直接生成的。Study hard while you are in China. 不仅支持中文、英文，而且还支持方言呢，非常非常的惊艳呢。还有各种环境音效的自动匹配，真的可以直出音画同步的视频了。接下来我们直接上操作。还是在极梦的想象页中，然后切换到视频生成，选择这个最新的 3.5 Pro 模型啊，再添加一张双人对话的图片进来。输入对话提示词的时候呢，很简单，直接把你想要的语言添加进来啊，中文、英文、粤语。然后呢，交代一下人物以及人物的对话语言。对话语言的话呢，一定要用双引号给它框选出来。顺便呢，还可以把它的环境配音以及人物的动作直接交代出来。注意看一下，如果你的对话文字比较长，我们可以给它切换一下视频生成时长，有5秒、10秒、12秒的，然后就可以直出非常高级好看的音画同步的视频了。 Good boy. Study hard while you are in China. 爷爷，等我在中国学习结束，我就来陪您。